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因为识人不清，我被男友弄大肚子后带回了老家。婚礼上，我被迫向他全家人下跪磕头，他却说这是规矩。我想跑，可已经晚了。生下女儿后，更是遭到了非人的折磨。我恨不得将这畜生全家都咬死。可怎么做才能带着女儿复仇呢？火车换大客车，大客车换拖拉机，折腾了整整一天，我终于来到男友的老家沈阳的某小山村。此时此刻正是天寒地冻，我挺着4个月的孕肚，脸色苍白。这次跟他回来，一是见见他的爸妈，二是打算把婚礼举办了。我一个江南女孩，从山水秀丽的南方跑到冰天雪地的大东北，说到底是为了爱情。男友齐磊是我的初恋，当初我们结识于象牙塔，他是班上唯一的北方人，北方汉子粗犷大气的风格，让我这个生长在南方的小女人无比崇拜。年轻不懂事，迅速坠入爱河。毕业后本打算留在南方，然而我意外怀孕了。齐磊跪在地上，一把鼻涕一把泪地求我不要杀掉他来之不易的儿子。于是2张火车票把我带到了山沟里。是雷子媳妇吧？进屋吧，炕上坐呀。齐磊的父母看上去还算和善，一副农村人打扮，用齐磊的话来说，农村人朴实没心眼。在这里生下孩子，他们一定会把我当亲闺女，好好照顾我的。吃下一顿并不可口的饭菜。好戏上演了。齐磊父母招呼大姑姐拿来一个坐垫，让我跪在地上，冲他们磕3个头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要说新媳妇上门做顿饭、洗碗，甚至被未来婆婆立规矩，这都是常有的事。可一进门就让跪地磕头的，我还头回听说。我带着肚子不方便不说，而且这也太屈辱了。这是咱们这边的规矩，不但要向爸妈磕头，家里的男女老少，包括看门的大黄狗都要磕头，这样才算是真的进我们家了。齐磊悄悄告诉我，他不顾我阴沉的脸色，大大咧咧坐到炕上，和他父母并排的还有大姑姐、姐夫以及刚2岁的外甥女。这婚谁爱结谁结，我可不干。你们这不是做规矩，是故意侮辱人呢。我转身准备往外走，谁知竟然被大姑姐一把扯了回来。谁家的丫头那么没规矩，进了婆家就是我们家的人了，敢这样撂蹶子，真是反了你了。她冲着我的膝盖狠狠一脚，我一踉跄，重重跪倒在地。紧接着不知道谁的臭脚丫子搭在我的肩膀上，别人的媳妇跪的，你就跪不得，还以为自己是娇滴滴的城里小姐呢。既然已经踹了我家的种，现在想后悔晚了。我忍受着飘过来的阵阵脚臭味，努力抬起头，这才发现脚的主人正是未来婆婆。她一改刚刚的和善，变成了怒目金刚，一脚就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我再望向未来公公，他正躲在人群中暗戳戳地调整角度，眼睛则偷偷往我胸口瞄。想起刚刚进门，他殷勤地跑过来替我脱掉外套，我心里一阵恶心。最终我将求助的目光投向男友齐磊，这个曾经因为我买奶茶被人多收了2块钱就冲到黑心老板面前，又是打人又是掀摊子的男人，此刻目光却在躲闪，一副人已到手随意蹂躏的得意相。我彻底绝望了。最终大姑姐强压着我的脖子，磕下了3个屈辱的头。没等我起身，就被齐磊和公公像拎小鸡那样拎起来，扔进了杂物间。婚礼前别想着逃跑，要是再不听话，孩子生下来打断你的腿，
公公恶狠狠地说着打下的媳妇揉成的面这句俗语，齐磊则抢走了我的手机。万万没想到，如今这个时代还会发生新娘逃跑不成反被囚禁这样的事。而此时此刻，我说什么都没有用，无论是哭喊还是砸门，回应我的只有隔壁大鹅和猪的叫声。整整3个月，直到我肚子大到无法引产，他们才把我放出暗无天日的杂物间。我知道自己这一辈子算是毁了。当初远嫁，父母根本不同意，他们说穷乡僻壤的，对方什么家庭情况我们一无所知，且回家一趟很难，父母不在身边，容易挨欺负。如今我只能自食恶果，几个月没回家，不知道他们现在多着急呢。可没等我想办法传递消息，肚子里的孩子等不及了。什么女娃？真没用！在乡卫生院产房门口，婆婆笑逐颜开的脸，听到这个女字，立马皱成了一团，伸出去的手也缩了回来。她甚至不愿意把我千辛万苦生下的女儿带回家，一个赔钱货，扔在医院里，谁想捡走就捡回家好了，可别来浪费我的粮食。生完孩子第2天，齐磊阴沉着脸把我和女儿接回了家，而他说服母亲接受女儿的方法令我大跌眼镜。您不知道，现在女娃可值钱了，等以后要嫁人了，可以收一大笔彩礼，如果多嫁几回，多生几个孩子，咱们收的更多。齐磊笑嘻嘻地说着自己的生意经，一副家里脱贫致富就靠这个襁褓中小小女婴的样子。那咱家香火咋办？你好不容易拐来个媳妇，可不能白白使劲啊！婆婆仍旧一脸愁容，怕啥？儿子有的是力气，就是个女人嘛。晚上我多努力，还怕没儿子？这句话预示着那个可怕的家今后将变本加厉地变成我的地狱。果不其然，我月子还没做完，齐磊就强奸了我。他迫切想要个老二，已经到了丧心病狂的地步。就这样，一边是照顾女儿的重任，一边是禽兽男友的欺凌，我觉得自己快崩溃了，几次想死，但看着女儿可爱的笑脸，又舍不得。我必须苟且到我们母女逃离这个地方，我要看着这一家人遭到报应。女儿还小，我身上没有钱，在家时随时有婆婆盯梢，想要逃跑难于登天。于是我只能在家里的方方面面找机会下手。那天我趁着哄女儿来到婆婆的房间，打开抽屉，本想找点现金，谁知眼前的一个小盒子引起了我的注意，灵机一动，我计上心来。2个月后，时年42岁的婆婆向全家宣布一个重大消息，她怀孕了。想当初，在异乡打拼的我和齐磊原本商量好，暂时不打算结婚和要孩子的，谁知她正是在避孕器材上做手脚，才导致我跌入万丈深渊。如今，我悄悄用1根针在那盒计生用品上戳了好几个洞，也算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了吧。婆婆怀孕后，全家陷入复杂的情感中。大姑姐显然不愿淌着浑水，来看了自己老妈一眼，就急匆匆拉着老公和女儿跑了。她嫌丢人，齐磊不愿意这个有可能是弟弟的人出生，毕竟他自私惯了，如果真有个弟弟，那么他独生子的地位将受到威胁。而我作为始作俑者，开始吹风，一面说自己生女儿时伤了身子，以后恐怕不好怀孕，一面又说多子多福，40来岁还能怀孕，惹人羡慕。说的婆婆立马表示自己还年轻，要再拼个儿子，事情就这么定下来了。大家都忘了在这起意外事件中一个重要的人物——公公。转眼婆婆怀孕已经7、8个月了，
这期间，家里的饭菜都是我在做，算是我伺候她孕期的衣食住行。虽然她仍然盯着，怕我逃跑，可对我态度缓和了许多。高龄怀孕不易，正当婆婆身体状况最脆弱的时候，我开始放大招了。您不知道吧？村里风言风语，说她和吴大叔在榨油坊，那个说的有鼻子有眼的，他俩在一起不是1天2天了。这个孩子恐怕不是我们老齐家种啊！我化身村里的长舌妇，冲着公公一阵吹风，甚至连婆婆出轨的细节都编得像模像样。公公气得砸了饭碗。我早就知道这婆娘不老实，明明都做了错事，怎么怀上的？这孽种难道会变魔术啊？于是乎，当天晚上，婆婆正腰酸背疼之际，公公开始冲她发难了。两人针对孩子究竟哪来的这个问题，展开了激烈的讨论和友好的交流。婆婆硕大的肚子挨了好几脚，很快躺在地上，只有进气没了出气。我抱着女儿，假装惊讶，呼救声传出去2里地。我的时机掌握得刚刚好。当晚齐磊去和狐朋狗友喝酒，正巧不在，所以当邻居们闻讯赶到，我把婆婆出轨怀了野种的事情添油加醋地和大家广播了一遍。村里出了这样的丑事，大家表面上的担心躺在地上鲜血直流的婆婆，实际上津津有味的前排吃瓜，直到齐磊醉醺醺的回来，家中围的里3层外3层，扒开人群一看，自己母亲躺在地上，身上的血似乎都要流干了。你可回来了，你爸把你妈打死了。我抱着女儿，也不知道怎么办。我假装害怕地冲了上去。齐磊一听，不由分说拉过自己父亲，狠狠揍了一拳。很快，杀红了眼的公公和酒精作用下发疯的齐磊扭打在一起。救命啊！这是要我家破人亡啊！我赶紧央求邻居大婶报了警。所幸在他俩分出胜负之前，民警赶到了，婆婆的尸体被抬走了，可怜肚子里的孩子一尸两命。公公作为嫌疑杀人犯被带走了，我的证词起到了关键的作用。他们老两口因为琐事争吵，公公一脚又一脚踢在婆婆的大肚子上。齐磊酒还没醒，我假装好意让他在家休息，自己抱着孩子跟着民警到了派出所录口供。而第2天一早醒来，望着满地鲜血出神的他还没反应过来，一双银手镯也就扣了他的手上。你们凭什么抓我？事情是我爸犯的，是他杀了我妈，你们居然抓我！你涉嫌诱拐、囚禁、强奸江苏女子江小曼，这可是要坐牢的，你还狡辩！齐磊彻底崩溃了。一夜之间，他和父母3口人死的死，被抓的被抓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几天后，我的父母终于乘坐警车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们3人抱头痛哭。在妇联的帮助下，我指认了齐磊非法拘禁和强奸我的地方，他已经被批捕，而涉嫌杀人的公公罪过只会更大。都怪我当初不听你们的话，是人是鬼分不清。如今我已经付出了应有的代价，求你们原谅。看着我怀里已经1岁多的女儿，父母心疼的不行。但我知道，无论我变成什么样子，那个家将永远接纳我，接我回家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《真情人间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